show. Can't you?我们生活的地球是一颗美丽的星球，我们生活的台湾是一个美丽的岛屿。走进大自然的怀抱，仿佛回到母亲的怀里，身心的压力、病痛立刻被爱消融，被爱充满与滋养。让我们一起走进大自然。我们今天来，这个叫做平原林道啊，就是三毛榉。三毛榉，它长。我们有2-3年没有来了，是从2023或2022到现在吧。以前我们是一年四季都来。对啊，我们都4季一定要来，每一季都跑一趟。但后来当然就是没有办法了，除了我们身体也没有越来越健康，然后另外就是那个车程都很远，所以那一天来回对我们来讲都太辛苦了哈，工作压力很大啊，身体的状态没有很勇健，然后所以就点啊，讲了半天都觉得是理由。反正就是没来，然后现在来了，觉得哇，好久不见，好高兴。这里要干嘛？他们要做什么呢？好像一个工程哈，不管，反正我们就是要走进去了。我来呀！我来啊！哇，走在光里，今天一大早日出的时候是非常舒服。然后就在我们的住房的旁边就可以看到光。但是就是没多久，你知道没多久的意思就是几个小时后。几个小时哦。我刚刚拍金龟子好像飞掉。你看到吗？是金拍啊，在这里呀，在这里，小金。像在这边你看，所以你知道吗？就是这种叫做什么？光来了。叫做什么？叫做稍纵即逝。好，我在拍这个东西，这是一种叫做小金龟的，真的很难得可以看到。好，真的很难得。它的颜色怎么这么漂亮？真的很金哦，金红的金。好。因为拍所以就不能讲话，真抱歉。但就是很实况，对不对？跟大家聊天很开心。然后我们今天早上的日出真的很美，就每到我们吃晚饭回住的地方的时候，你们知道吗？就没有光了，好像就怎么了？就不是乌云，就山岚，整个就来了，就把那个远山啊、太阳啊、天空啊全部盖起来了。好，他们就说什么好像一面墙有没有？哈，一面墙来了，我们就白墙一面。那接下来我们就出发就是来到哪里了？三毛榉。现在在三毛榉。好，
我现在就是进来三毛榉，刚刚开始跟大家做介绍。我们要去到三毛榉这个地方，是很重要的一个冰河时期决遗的一片这样子原始森林，没有被任何这个伐木，没有被砍伐，没有被破坏过。但我们要经过一片这个森林，才能走到那里。OK， 好，我们就往前了啊。重点是走到那里，好，重点哦。好，我希望我可以很快的走到，然后很快的跟大家介绍，很快的走回来。为什么要很快？为什么要很快？因为我以前走太慢了。哦，对。我今天每次去爬每一座山，感觉你好像很吃力，可是就看你很轻松的就走上去，很轻松的又走回来。你会不会累？不会。你说现在啊？嗯，对呀，很奇怪，好像是比以前奇怪一点，就是，没有这么沉重的感觉。这是重点。就是修炼灵气这么多年，做个案，然后在大自然里，帮忙清理土地，我就觉得是消业障，消业障，然后当然自己瘦很多啦，瘦了很多，所以循环也就比较没有像以前这么差，体能不见得比较好，但是循环变好了，所以是不是很多事情很容易就过去了？对我来讲，就是消业障，很漂亮哈。但是玉山记还是阿里山记，好吧？是玉山记，我也不知道，都有啦。我不知道哎。不重要，就是一种记忆。OK， 我们走了1100，走进来一个，这边有一个小的工作的这种叫做什么铁皮屋，然后这里有写了伐木史，他说以前这个大圆山林业发展在1947年，当年4月27日的大圆山举行这个兴府仪式，进行这个直营伐木事业的生产范围是西起自翠峰湖到台湾三毛榉步道。所以往东北沿着这个南澳北溪上游呢，两岸至大同乡的韩溪村之间，往西的时候，这个大圆山林场卑载线运材管道，如今就成为步道中的这个追思怀古的路线。我们现在就走在这条这个叫做卑载运材轨道。这座简易的这个铁皮搭建的屋子是昔日伐木这个造林的工人们的工寮。我们走在这个昔日的这个轨道运材的轨道上，很长一段哦。那从这里还要到三毛榉的森林，那里是三毛榉的纯林。而我们今天走这边，发现有一处已经又被人工化了那一处本来是从左边的这个山侧面的山会有一个山涧流下来，那个地方就他们有做一个这个叫做水泥湖水泥，然后把它们变成一个什么好像比较不会坍塌的一个地方，但同时这个原始森林的这个样貌就不见了。我现在在这个另外一处，这个也是原始森林的，也是山涧，
流下来的泉水。哇，这里很美啊，很喜欢啊，这里很美啊。听那个声音有没有？很美哈，这里没有改哈，希望他们不要再来改这里 ，OK？ 这里以前只有一条，现在变2条线。对，这也可以很美哎哈，站在这里感觉就是美不胜收啊。原来这边有云雾，很漂亮，有没有？对，感觉是非常宝贵的，就是如果我们的这个原貌森林一直都不会去动到它，人工化的话，它其实都会自己再长出新的模样来。这个姐姐颜色这么红，哈哈哈。拿一下，我怕动到它，它就不见了。颜色好红啊！跳走了。你脚步太大了。我没有动脚步。可能我们感觉到什么震动？没对。对。好，刚刚那个录音好像没有停下来，我又把它塞到口袋里，抱歉。我们今天走到这个，居然可以看到龟山岛哎！我们在这边多少次了哈，从来没有一次看到龟山岛。这一片真的是整个开阔的了，每次走来这边就是云雾弥漫啊！现在是中午的12点到这里，那我们看到这边呢，光是山就马比山、名山、大河山、五纳智山啊、石南花山啊。三角锥山小新山，然后清水大山，什么史贵山啊，包范尖山、包范山、金巢山、雅音山、玉恩山、铜山、小大白山、万岁山、新寮山、西茂屋山、翻社坑山、龟山岛山，对，中间就是龟山岛山、野分山、铜盘窟，什么尖东峰，然后西边顶山、草山、箭牌仑、烘炉地山、山珍后山、中阿玉山。你们看我念了多少山？天哪，好吧。哎呀，我今天真的是有史以来来到三毛櫸唯一一次真的在这个地方看到宽阔无比的山，然后一路绵延不断的，然后通往海，然后看到在海中的龟山岛山。哎呀，了不起！我一定要纪念一下今天那些山啊！天哪，光是我刚刚念这样子有多少山？我不知道有几座耶。你们会不会觉得台湾真的是一个了不起的岛屿？有这么多的山，山脉的绵延不断，怎么可能呢？这么小一个岛屿，怎么会有这么多很棒的山啊？那我们就是靠双脚，人类嘛，靠双脚就去爬行。登山这也是人类很了不起的一种功能，真的很开心。好，我们继续往前我要前往三毛櫸纯林，我就省一点我们的录音时间，省一点电。好。